天团五月天27号晚间在中国泉州举办公益演唱会，主唱阿信在深夜抛出了现实动态，表示下一站将前进花莲。消息一出，让受地震重创的花莲民众相当的振奋，但当地有不少旅宿跟餐饮业者，现在为了求生存，纷纷转型。天团五月天27号在泉州举办公益演唱会，除了演唱会票房全数捐赠，五月天再自掏腰包，总共捐出近4000万台币，而他们也没忘了受强震重创的花莲。主唱阿信深夜里在社群媒体抛出现实动态，写下下一站花莲见。消息一出，也让花莲民众相当振奋，非常欢迎，可以极大的激励我们花莲人的信心。真的是我们在近期哦，整个花莲低潮当中最好的消息了。目前来说，光停业的饭店需要拆除的部分就有高达5栋，那还在停业修缮的呢，其实有10栋左右的。花莲受强震影响，观光惨惨惨，已经有旅宿业者决定要暂停营业，备品、防潮箱、电视、冰箱跟沙发全都拿出来清仓大甩卖。客人5、6、7月份的都退光了啦，也止损啦，至少毕竟我们后面陆陆续续还需要很多的花费。最便宜2折超低价出售，求现金寻出路。而同样受到冲击的，还有花莲在地的餐厅业者，龙虾、海鲜料、面线全都改成便当菜色，开放民众订购。就是不消除，一定是做不回来，但是我们就至少说，可以维持员工的薪水啊，跟一些最基本的开销这样子。强震过后，日子还是得继续过，业者咬牙苦撑，就盼在天团五月天的加持下，大伙能渡过难关。记者陈志业，欢迎报道。